双离，双离，起床了！你看都几点了，要迟到了，快点啊，快点！哎，梦迪，咱们去哪儿啊？我们坐公交，你跟着我就行了。哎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哪儿来那么多话？上车。 上车吧，走吧，老陆，比比谁先到。走。我想成为你的独家，我想占据你的想法。梵高说的话总是出没在不寻常的人家，达芬奇钟爱画漫画。 我想我对你也许有一种浪漫，有一种自私，有一点慌乱。我想我对你也许有一种情调，一点点自傲，一点点不屑，一点点。iQIYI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iQIYI